大家好，我是阿斌。现在我们去修个空调啊，他说他空调一点都不制冷。现在我们去看是什么问题。就是这个空调是个贵机，海尔的。现在我们来试一下。温度调低一点。这个风有的，但是话就是不凉，一点冷气没有。现在我们来看一下外机有没有启动。它这个外机就在这里，这个外机一点震动的感觉都没有，外机没启动啊，还是没有凉气。现在我们直接把下面拆开，看看电脑板上面的电压，关掉。电拔掉，它这个第一个角白线看到吧，是用一个继电器来控制的，说明这个可能就是控制压缩机的。这第二角是一个零线，看到吧？所以说我们现在准备开机的瞬间，我们量一下这边有没有220伏电压。如果开机有220伏电压，有可能就是外机问题啊。所以说现在我们来测试一下这边，电插上去。师傅，你帮我按一下那个开关，看到吧？200伏电压，但是话立马就跳掉了，这继电器就断开了。像这种问题啊，有可能就是外机有问题。现在我们直接拆外机吧，因为外机压缩机启动不起来，它这个过流，所以说它要有保护的。所以说现在我们重点检查外机的启动电容，还有这个压缩机这边啊。关掉，电拔掉。现在我们来拆外机壳子。好了，现在已经拆开。这个就是它的一个压缩机启动电容啊，转一下风扇可以。现在我们直接用2秒来测试一下这个启动电容，然后顺便也测量一下这个风机的启动电容啊。这边线路先给它拔掉，这边也给它拔掉一根。好了，现在我们开始测量，先给它短接一下，放一下电。再拿万欧秒调到200微法掌这边啊，你看这个一点容量没有了，表示好的，看到吧？现在我们来再测量一下这个，这是2.5微法。这个电容上面写的是一个3微法，所以说这个电容少了一点点容量，但是关系不大。现在最主要的把这个给它更换掉。这个是个50微法的。好了，现在找了一个50微法的，现在我们给它换上去。好了，这样我们开机先试一下，先不用装啊。师傅，你把电把我插上去，然后开一下。好。现在我们看一下外机启不启动啊？开吧。好，来了。现在外机也启动了啊。像这个坏的啊，还是比较常见的。有的人家像这个坏了，它风扇会转的。像这种啊，启动一下立马就停电了，要等几分钟过后才会启动一下。
你感觉不出来啊，所以说会显示一点反应没有。还有的人家是启动一会儿，一直在响，过会儿过几秒钟就响一下。还有的是有的人家启动不起来，有的人家会跳闸啊，各种各样的。这个冷凝器也挺热的，现在吹得凉了啊！凉了，凉了，不穿衣服受不了啊！不穿衣服都受不了了。啊，可以了，现在关掉吧。等会儿把内机装起来，外机也给它装起来就可以了啊。